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赵岩。今天呢我们说一说华尔街日报呢发表了一篇VOA 中文部主任，也就是美国之音中文部主任龚晓夏女士的文章。那么她在这篇文章用了一个很好的标题啊，就是中国政府怎样让这个采访光贵先生的这个过程消声的。这个词呢大家都知道消声是一个什么样的意思啊。那么他在文章当中呢介绍说，从这个4月13号开始， VOA 美国之音就开始做广告，要做3个小时的直播采访。为什么突然间中断了呢？他讲了一个情节，就是4月17号这个中国的公安部大连市公安局发了一个逮捕令，没有任何原因的逮捕令。逮捕谁呢？就是逮捕这个我们现在时下最当红的这个光贵先生，要逮捕他，没有什么罪名就要逮捕。到了4月18号，那么中国政府的这个外交部呢召会美国之音驻北京记者站啊，北京记者站就在这个建外公寓里头，原来呢我也去过这个办公室，现在搬不搬我不知道啊。召会这个VOA 的北京建站的站长，告诉他，如果这个光贵的采访要进行的话，对这个中美关系是一个重大的破坏，这是第一。第二呢，会影响中共19大的召开。光贵先生揭黑，怎么能会影响中美关系呢？光贵先生这个揭黑，怎么又会影响中共19大呢？他连个中共党员都不是，仅仅是一个叫做这个一个治外的这个商人，只能这么讲。过去有的叫私营企业家，那么现在呢叫红顶商人吧，不管叫什么，反正呢他不是中共党员。那么如此外交部如此的这个吓唬美国之音啊，这本身呢就已经超越了这个外交部自己的所拥有的权力范围，就国家规定的他的权能和职能没有这一条。但是呢用光贵先生自己的话说，这些盗国者们呢用自己的权力，用人民给予他们的公权力来进行自己的这个交易的勾兑，这是很可怕的。到了这个4月23号吧，那个直播的时候呢，采访呢，当时定的是这个3个小时，但是头一天大家在这个跟就是美国之音这个高层领导跟龚晓夏在交涉的时候呢，就说啊，你只能采访15分钟啊，他这里写你只能采访15分钟。但龚晓夏女士呢，因为坚持新闻正义的原则，没有同意这个观点，没有同意他们的说法。那么就在这个直播进行到1小时，第二天进行到1小时19分的时候被断播了啊，被断播了。大家都知道光贵下面要揭露的是这个政权，人类历史上最黑暗的这个中共政权是怎样运用私营企业家啊来这个为他们政权服务的这些黑暗的事情。那么很多很多，包括这个大的利益集团的那个是怎样窃取国家和人民的财富，这些事情光贵先生呢陆续的都已经有了报道。但是作为当时来讲，正是因为崔天凯啊、王毅啊和王毅的领导们啊恐惧这些利益集团恐惧光贵先生的爆料，所以呢才采取了这样超长的手段。大家可能不知道，有一个推特的网友啊，是叫这个天堂火还是叫地狱火，我记不大清楚了。他在上面呢清楚地写明了这场断播事件跟傅振华和这个北京市另外的一个机构的负责人姓李，
姓李啊，有直接的关系，他们直接把电话打到这个，打到这个 VOA 的这个东亚部的领导张晶的手机里头，啊，他们直接打到这个他的手机里头，所以呢，所以说这个第一火呀和这个天堂火呀，无论是小道消息还是这个，还是这个真实的消息，供大家参考啊，供大家参考。那么这个电话到底有没有？我相信在美国的这个司法体制下，在美国的这个司法调查下，在美国的国会的听证下，都会进一步的把这些问题逐一的澄清楚，逐一的向大家展示清楚，也会调查清楚。就这个断波的事件，我觉得虽然是断波不是什么好事啊，作为这个新闻史上不是什么好事，但是拔出了萝卜带出了泥啊，对这个多年大家对这个 VOV 这个有很多很多的猜疑，很多很多的遐想，很多很多的抓这样的和那样的所谓的特务的行为，而且呢抓得非常之荒诞啊，非常之荒诞，尤其是刘刚这个最爱抓，徐水良最爱抓。那么呢现在呢到底是谁，随着这个调查的逐步展开，都会逐一的澄清楚。我这里有一个对这个 VOA 断播啊有一个评语啊，我念一念，你看大家很多人发给我，我一开始以为是中国外交部新闻发言人写的呢，我念给大家啊，说目前进行的调查是针对为什么会安排这个直播的调查，谁为安排直播负责，而不是为什么中断。也就是说，美国之音高层或相关高层认为本来就不该搞未经核实的什么直播，就是一个小时十分钟也违反了新闻原则，也违反了新闻原则啊，大家看清楚啊，也违反了新闻原则。那就这一条呢，这个李洪宽博士啊，原来的大参考主编啊，现在大参考，我说吧，那天是因为这个，我想一想，是因为我这个十几年前这个揭露胡锦涛报那个报了这个胡锦涛杀了班禅的这条新闻，所以他们就无期不所有的手段都用出来啊，把这个最后把大参考呢，这个从这个拿不到经费开始，最后让李洪宽博士呢关闭了这个大参考。所以呢，这个李洪宽博士说的话呢，下边的话我就非常赞同，说 VOA 现在自己的内部调查，那就像什么呢？那就像贼喊捉贼一样。为什么这么讲呢？说你自己调查的结果完了，你自己上报，你连一个客观独立公正的调查员都没有，这不就是这个很荒唐的一件事吗？大概意思是这样。那么刚才这句话是谁这个说出来的啊？我现在折给大家看啊，把这个折打开，大家看清楚啊，这是韦石先生。这韦石先生说这话又令我大吃一惊。如果说光贵爆料到今天您还有这样的言论的话，你还说这是违反新闻原则的话，那我觉得你那个新闻原则跟普世价值的新闻原则完全是背道而驰的，也是我不能同意的啊，也是我不能同意的。关于这个龚小夏女士所这个讲述的这个整个断播的经过呢，我就说到这儿了。那么呢，那个我下面呢要补充一些这个，近几天那个大家对这个，郭文贵事件的那个一些评论嘛。昨天呢，财经呢那个发了一篇很长很长的文章。今天早上呢，我昨天也发给郭文贵先生，今天早上郭文贵先生呢也做了评述，就是说郭文贵先生呢，在布莱尔的引领下到了中东，才有了这个中阿那个国家主权基金的事儿，介入这个郭文贵的生意，还是郭文贵参与了这样的生意，大概是这样的事儿啊。
那我就在推特上那个发了一条这个调侃的话，我说要不要这个公安部或者中纪委国际追逃局也给这个国际刑警组织下一个红色的通缉令啊，让那个国际刑警组织也通缉一下这个布莱尔，让布莱尔也到这个中国去交代一下有关问题。有一个网友就很认真地说。啊，那财经也没说郭文贵犯法，你为什么要这么说？我就跟他讲，我说我呢，这是一个调侃，不能什么事儿都这个公安部下指示，指挥全世界的国际刑警组织，这个来为中国的利益集团服务，不应该是这样啊，不应该是这样。你现在公安部自己在这个反腐败的前提下，在这个整顿刀疤的前提下。你自己的内部问题还远远的都没有查清楚呢，无论是杨焕宁还是孟庆苇还是张钦峰，这些跟利益集团，还有原来的这个白景富，跟利益集团的勾得很紧很紧，当然了，也包括这个逃不掉的傅振华，都勾得很紧很紧，你们自己的问题还都没有搞清楚呢，发什么红色通缉令啊？赶紧收了就得了。当然了，这个孟宏伟先生呢，另当别论了啊。他这个北大毕业，又懂国际法，至少是在这个魏京生先生去过这个法国以后，向这个国际刑警组织提出很多的抗议以后，他还撤回了60多个这个红色通缉令，觉得证据不足，很多这个法律上都站不住脚，那这也算是一点点进步，也算是一点点进步。那么我们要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说，胡舒立的这篇文章不仅没有证明郭文贵先生这个有过任何违法和犯罪，相反倒证明了郭文贵先生的这个民间外交的能力。他本来是一个生意人，但是他做外交工作呢，却做的这个非常的优秀，能够让布莱尔这个追随他的团队啊，到中东去。做这个几国之间的这个金融这个贸易，做这个几国之间的这个贸易往来，难道说这能证明郭文贵先生有什么不对吗？我觉得证明不了任何问题，只能说他的能力超强，只能说他能超强。我在下边还补了一条，我从这一点上看啊，这个国家需要这个人才双向的流动。需要从市场流到这个体制内来，需要这样的人才。那么这样的人才就是：第一，对市场经济有一个彻底的了解，有一个彻底的理解，有一个彻底的明白。只有这样的人才，再加上他经历过苦难，他热爱民主、法治和自由，那么才能有更多的对中国未来走向的把握。所以以前我发过一条推。是看郭文贵先生说，股市可以有泡沫，但是不能有骗局。那么就这一句话我就说，我从这一句话上看，郭文贵先生是非常真诚的，而且是非常懂经济的专家。我不是说懂经济的学家啊，这两个事儿，专家和学家那不是两个事儿。夏良先生是经济学家啊，经济学家，但我觉得郭文贵先生是经济专家。经济专家就是有实际操作能力的人，而且在实践当中，总结周围、总结世界、总结自己，那么而得到实际经验的这么一批人，所以我说的是经济专家。这样的经济专家，恰恰是中国当下所需要的治国之理政之人才。至于那25个政治局委员，我刚才发了一个推啊。我说25个我不敢评论，7个我敢评论。说郭文贵先生，在这个至少是比6个人要强很多很多，这一点我是绝对不怀疑的啊。今天坐在这儿，不是说其他的问题，就是说当下大家对郭文贵先生的评论，我给一个回应。好，今天我们说就暂时说到这里，下次再见。一切。都是刚刚开始的，下一句话我就说，直播就是力量，直播就是蝴蝶的翅膀，但愿大家都能展示自己的翅膀，让那个风暴尽快的来临。好，谢谢大家。